牛牛嗯什么哈士奇我已经帮你联系好了你明天就去拆迁大队上班吧你随便你怎么猜到时候猜到他怀疑人生猜到他头皮发麻 敢问哪位道友在上海渡劫呀？天天下雨，天天下雨，已经半个月了，我家狗已经半个月没有溜溜了，你还让不让狗活了你？居民放我家！ 想想办法，看你聪明不聪明。
Hi, baby. Thank you. Oh, yes.每天必须得往窗外就看一看外边的世界，咋的？是我这个家给不了你温暖了，还是外边有狗了你？遛狗不拴绳等于狗遛狗，其实跟狗大狗小公的母的啥品种根本没关系。你干什么？没事，朋友，你起来。哇，太吓人了，他不，他护孩子。好了好了好了，人家走好吧，人家走，人家走行吧。Come on. Good, good job. Gus is like, no. 别人家的猫求生欲贼强烈。我们寝室里不是有个我们家的猫。